大家看我今天穿的如此休闲帅气，就知道今天修的这台笔记本不一般啊。这是一个惠普售后发过来的。今天呢，我准备和这个惠普售后一决雌雄。他是这么说的：收到客户的机器后呢，发现插电充电器指示灯不亮，最后发现呢是显卡短路了。换了显卡以后呢，被他轻松秒杀。结果第二天试机的时候呢，发现这机器又开不了机了。他说话非常的客气啊，说请大师指导。虽然你非常谦虚啊，但是我看到你是某惠普售后的刘工啊，我是要跟你决一雌雄的。我们看一下目前这个机器是什么状态啊？因为惠普的机器直接插转接头呢会不开机啊，我这里用了个开机盒子，插电，插电待机正常，指示灯都能亮，开机。开机的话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灯亮了，但是电流只能上到一点点，上到 0.08i， 然后不停的反复掉电重启。这个应该跟显卡关系不大，不知道为什么放了一天就变成这样了。具体情况的话，我们拆开看一下吧。这边主板呢已经拆出来了，看了一下，核心呢确实被换过，然后核心供电这些电杆呢都被撬过，钥匙呢也被刷过。这应该是一个过保的机器啊，如果再保的话，应该售后就不会修它了。过保的机器有的售后可能修好还能挣点钱，它都修好了，第二天突然就不开机了，这会是什么坏的呢？目前插电呢也是只能上一点点的电流，像这种电流 EC 的话肯定已经工作了，如果 EC 不工作的话，这个灯按下开机键灯都不会亮。像这么一点电流，大概率是南桥没有正常工作啊。如果真的是南桥损坏，或者说南桥的条件没有满足，那为什么放了一天就会变成这样呢？难道这仅仅是意外，还是有迹可循？这个呢我们就无法判断了。不过如果我们强行给它扯上一点关系的话，估计还是能扯上一点关系的。比如说它这些电杆都撬过焊过，我们可以闭着眼睛说，哎呀，可能是它这里热风枪吹这里的时候，因为南桥非常近嘛，可能不小心受热了，这个南桥坏掉了或者续焊了，感觉非常有道理啊。那目前我们要怎么办呢？先闭着眼睛给它南桥加焊一把，如果能好的话，那说明我刚刚的推断呢并不是无稽之谈啊。刚刚呢闭着眼睛给它南桥加焊了一把，我们看一下有什么效果啊。这点开机，我靠，一毛一样。但是不用慌，毕竟决一雌雄，刚开始呢都是简单的教下手啊，到最后才会放大招啊。那大招是什么呢？刚刚呢，我已经私底下偷偷的量了一下这个主板，也没有短路，也没有发现明显异常的地方。大招还是干南桥啊！我准备把它这个南桥拆了，换一个看一下，具体好不好呢？说实话，没有太大的信心啊。啪的一声，很快啊，我已经换了一个南桥上去了。这个南桥呢是一个拆机南桥，看一下能否将它一击击杀。燃电，开机。我靠，还是一毛一样，还是电流跑到 0.07 几，然后不停的反复重启，这是什么情况嘛？这篇我刚刚又研究了一会，我发现我大意了。这个人呢在求助，他说他在刷 BIOS 的时候被他磕掉了2个元件，他这里有高清图，他磕掉的是这2个，注意看啊，上面呢这3个电阻都有的。可是在我这个主板上，中间是空的，很显然上家在刷 BIOS 的时候可能烤掉一个电阻。你是不是知道我要跟你决一雌雄了？你来搞偷袭啊，真是不讲武德。刚刚我查了一下资料，这个少料的电阻是15欧的，我们从这上面找一个给它焊上去。电阻换上去以后呢，我们再来看一下有什么效果啊。这次肯定能秒杀了。燃电，开机。我靠，还是不开机啊，但是电流有略微不同了。之前没电阻的时候呢，电流是 0.078 然后掉电，但我们把电阻补上以后呢，现在是 0.056 掉电，现在就非常尴尬了。到底是这个主板其他地方又出问题了，还是说我换的南桥是坏的呢？因为这个变量已经改变了，真是让人纠结啊。算了，不纠结了，给我一点时间，把它原来南桥给干上去。如果说还是 0.056， 那我也就认了。又啪的一声，我已经把它原来南桥给干上去了。大家虽然只听到啪啪几声啊，但是实际上我已经啪到晚上1点钟了。这台电脑已经啪了4个小时了。虽然我啪4个小时呢是家常便饭啊，但是这台电脑我感觉特别憋屈啊，因为它搞偷袭啊。实际上当我们把它原来南桥干上去以后呢，我们燃电开机，我们可以看到电流呢是轻松跑上去，
它原来的故障呢，要么就是南桥空焊了，要么就是这个店主坏了，要么就是他那个纸条是瞎写的。以后再也不看他们的纸条了，误导我了。雌雄呢已经分辨出来了，现在呢我就要来指导你一下了，我就不跟你客气了。以后修机器呢稍微细心一点，不要把店主搞掉了，不然算了不说了，万一下次你修好我怎么挣钱啊？最后给个亮机头。